是蔡小爷，今天要拍的是 Free Fire 跟那个 TNT 圣诞老人，那是我同学。我们今天就看可不可以讲话，我不是他同学。他就在我旁边。今天看可不可以吃鸡？对，不行。跳这里，跳这里啊！真男人就跳这里。哎，你跳了。算了，跟队友跳。这里我超不熟悉的。你干嘛？啊，你跳哪啊？很无言的。我看到一组人。我看到4个。我要用拳头跟他们劈。我要看可不可以用拳头跟他劈。死了就算了，就这集就结束了，谢谢大家。哎，看到人了，他究竟要做什么呢？就看到他跑上去了。小伞捡到。赶快捡起来，捡起来！4倍，可以！神蛋！有人杀人，你被打了？没有，那是流弹啊！哇，真的耶！好恐怖哦，我不敢过去。我帮你。我没收到。我已经冲过去了，我带着小伞的情况。到了大山，准备跟他冲一波了。我还在用自己枪。先把装备丢好，杀光了，太牛逼了，母汤哦！AK98哎，我没有捡，那个尸体。我要找那个，我没有打算你的钟。啊，那些人呢？不是说吃鸡就好了吗？又没有。对吧？随便乱捡。哇，尸体在这啊，我都不知道。哦，好爽，这装备。爽爆了！给你2个补包了。好。多谢谢。不客气，好了，谁？我们做这个飞走吧。我要做了。先谢了。我要看可不可以飞到我的藏宝图。我看一下，我先设一下我藏宝图的点。这里，我试试看了。哎呀 ！K 镇的屋顶上。我看到人了 ，fuck！ 有人呢。弹起啊 ，fuck！ 他在那个吃蘑菇，还吃蘑菇，救我！我爬下去。啊 ？fuck！ 不要丢！加油，兄弟！可以的话就救我一下，我爬过来了。加油！过来救！过来，加油！啊，死了！他掉了，帮他点赞，大家要帮他点赞。谢谢啊！我看我队友可不可以吃鸡？你慢慢打。对啊，我还在拍你。继续打，我要看 YouTube。这边就看队友的精彩直播吧。
看他可不可以自己。他要挑战单打双人。接下来听一首歌吧。你干嘛给我点全世界？先洗澡不好？为什么你在我？我差点摔死。对呀。精彩时刻，现在先不放音乐。我得看他 USB。是这样的。是这样的。借的啊。借用啊。借用啊。看影片。
边我们差点获胜，那么我们就下次见了吧。